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楚汉风云》。今天我们继续为大家讲解2011年网络象棋大师赛的对局。首先为大家讲解的这盘棋呢，是由苗永鹏对周军。我们看这盘棋，红棋是象三进五。嗯，红方选择象三进五。破八平六。破八平六。进七兵。兵七进一。嗯，进七卒。黑方进七卒。马八进七，黑棋也是。嗯，说是应付这个飞象后顶七兵这手棋呢，说是在我们目前在一些大赛以及一些网络比赛当中呢，选择的破八平六和马八进七这个进七卒的变化还是比较多的。当然了，应付这个飞象有很多种方法。你飞象它一个骑马，在以兵制马以后，它就可以挺起七卒，也是一种选择。包括你飞象它形成一个破二平六形成过宫炮。四角炮啊，两面四角炮这种图形都是有的，所以也是飞象和先卒他们有很多异曲同工之处啊，都是说是选择性非常强的一些那个布局。嗯，那么现在看我们红方啊选这种变化以后呢，是黑方选择的是平炮挺兵，准备要出车的一个手段，也就是目前看黑方车要出现红方右车的一个前面。说这个红方呢，现在看后也等于封锁着黑方的一个二路线，那么看一看黑方将来的车怎么定位，红方肯定将来要形成的平车或者形成有效的一个炮二进四，一个封锁黑方车的一个变化。出车，车九平八。嗯，平车，红方肯定也要出车，黑方应你正马。嗯，说红方现在选择是有这个入马的棋，说如果现在要直接走进炮呢，很有可能将来他有一个。进炮打掉以后，这个交换的手段黑方还是比较灵活的，而且这个马七进六以后同时控制着对方马七进六的七，或者你再不理他的时候，他还有形成一个炮二进四，再跟情况是炮八平七具有平八一些手段。如果把我们这几手棋全部走了以后，很显然红方在布局战应该是扩大了很大的一个先手。哎，说这个马七进六这个目标就是控制对方的前进马，而且说将来有机会平炮出车再进炮封锁，防止将来他是时机的是马七进六或者进炮打这个马和炮的棋。对。嗯，那黑方也针对说河口的马，虽然说不能直接的去吃对方什么样子，但他也是河口占领位置以后呢，形成有效的一个空间的一个价值。那这样呢，黑方准备进车。要平车捉马，让马去定位，他才可以说再进车，他再入河口马，这样黑方能形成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反击的一个态势。你红方呢也是平炮，你出横车，那么我再平炮封马，将来再出直车，很显然黑方不能再次出直车，造成的是少走一步棋以后呢，车还没有跟，说你即使这个车过来以后也没有用。单纯的杀掉兵以后，红方一个炮二进四有效的反击，这样呢说是红方反而能形成一个更大的优势。嗯，他是先打了一下马。嗯，说黑方呢也是针对这个特点呢，进炮倒熊和打马，目的说是打马同时躲开，为了抢出车平四这手棋。是，这就是我们象棋啊这里常常出现的一种子和先之间一种转换的一个过程。嗯，说有很多高水平的棋手在子和先转换过程当中呢，能谋取一个更大的优势，或者他们对这种变化当中的一种子先转换过程中的一种理解呢，比普通棋手要深刻一些。说平车捉炮，这红方也只要把士呀再次去支起来，说这样再次进炮，好像从线上看说少走一步棋，但实质上换来的车站位还是比较好的。如果没有这个站位车子做个配合，很有可能说是红方这个马控制马炮在一封锁，整个局势全掌握在红方的控制范围内。对，肯定要打过来。嗯，平炮打边。红旗呢是炮二进二。嗯，炮二进二，炮二进二也是说在我们近期啊找的比较多，说通过长炮以后，将来防止他车八进六反封锁的着急，同时这个长这个。炮啊还有很多的好处，包括将来可以说平车捉炮啊，平炮打车啊，
哎，将来给说是一平车去交换以后呢，杀掉炮杀马一应付，再平打车，让你黑方的补士之后呢，车没有一个好的位置，红方阵型是比较工整的。说针对这手棋呢，说黑方呢也可以掌握说到掌握这个卒邻车啊，防止你将来这手那个平炮打车的棋，或者也可以选择过个卒啊，阻止一下说你这个中炮将来平炮一将或者平炮打车的一个手段。是。实战也是这么下的，进卒。嗯，黑方选择卒七七，肯定是要吃。那红方给这卒飞掉，因为这个卒啊，它的作用也是非常大的。毕竟说通过长炮飞掉卒以后，说有这个炮的控制，将来还有回马打车的一些手段，而且说谋取了对方的一个卒，将来说这样那个炮还起到一个巡河炮的一个作用。进车。嗯，长车。嗯，这个再一次的挺起这个中兵，这挺中兵本身用意很清晰，将来给我们这个车八进三做准备。说你炮打过来还压着我的马，将来一旦上马之后，对我这个炮还有一定一个威胁。那么我先挺起中兵，如果时机成熟的情况下，再一次的进车啊，去捉这个炮。说即使你上马去吃我炮捉炮，我还可以再一次进炮。打车马一动，中间借这个将能抢打一些对车或者白吃对方车的一个手段。嗯，也就是说刚才这个几招棋虽然招法不多，但是说每一招之间他们有很多密切的一些关系，可以想象从一开始的双方对这种布局呢，一是有一定的研究，再一个在研究的过程当中呢，肯定还是就深入的有一些具体的一些体会。